好多馬騮啊！邊度啊？啱先我見到馬騮，我見到走過去。馬騮哇！如果不是他這樣驚叫，我都快要忘記猴子的粵語是讀作馬騮，而不是好極了。本來我是帶他來參觀太平18町的木炭工廠，讓他了解一下當年華人先輩在這裡的生活是有多麼的艱苦的。結果倒好，他和當地的居民聊得興高采烈，關心的全部都是怎麼趕走猴子、保護小貓，還有小狗和小貓也在鬧矛盾之類的八卦。在檳城，終於可以吃到我最愛的白灼鴨腸了。但他關心的卻是旁邊的僵屍鬼屋，幾點鐘才開門？幾多錢門票啊？它會動嗎？它不會動吧？你看。連鬼都不怕的他，是被突然出現的攝影師給嚇到的。但是最後也還評價說，裡面雖然沒有那種會動的鬼，但是所營造出來的氛圍比國內的鬼屋的確要更有效果。如果我不配字幕，你能夠分辨出來這是哪裡嗎？無論在泰國、馬來西亞、新加坡，又或者香港，甚至我們小時候的廣東老家，都能夠看到這種南洋騎樓。他們的一樓都會有一條可以遮陽擋雨的走廊。這不僅僅是商業角度的聰明，更加是先輩留下來的人情味，既能夠為商鋪聚集人氣，也能夠為路過的人提供舒適和便利。不知道你現在進入高檔商場的時候，會不會也能從裡面體驗到人情味呢？很多人都說建築就是凝固了的歷史。你看這些房子，歐式的羅馬柱，巴洛克式的拱門，彩色的玻璃花窗，但是門楣上面掛着的依然是漢字的堂號。東西方文化的碰撞，在這些外表上面顯露無遺。我希望外甥女可以多一點感受這種南洋的華人文化，但是兩代人之間是有着天然的代溝的，把我們塞進了同一趟行程裡面，會是怎樣的結局呢？哇！我去！係拍照咯，記者拍照就啱噶啦。喂，嚟影記者拍照呢？記者拍照就啱啦，好大量。我去！你會了？我去！我們其實是從距離馬來西亞30多海里的泰國利貝島坐船過來的，短短的1個半小時就到蘭卡威了。同樣都是島，這裡的面積就比利貝島大了將近240倍。我們就像是從農村重回到了城市的感覺一樣。為什麼猴子的粵語和普通話的讀法用字都是完全不一樣的呢？蘭卡威的粵語又為什麼是佛羅交怡呢？這些是我關心的問題。他們夫妻倆呢，一個全程在打電話處理工作，一個在手機刷評論，看一下哪些化妝品是值得買回去的。可能我們唯一相同的地方就是都忘記了要提前兌換馬幣。好在最後還可以用 Grab 來叫車，也好在國內的支付寶在這裡是通用的，在酒店叫餐都完全沒有問題。但是當我們了解到這個免稅島是必須得要停留48小時以上才有資格把免稅品帶走了之後，就再沒有興致出去逛了。呢度啲草咁好，但係又唔覺佢有蚊喎。我哋今日嗰度沙灘都咁多蚊。這免稅商場也好像沒有什麼人氣啊。我以為垃圾桶嚟咋。第二天，我們到了鎮區的中心，換好了錢，但是街道上面也一樣是空空的。司機說是因為雨季快要到了，沒有什麼遊客來，所以我們就吃個早餐，早早的準備去機場，等着飛檳城了。
這裡和檳城一樣是世界遺產城市，意思是這裡是一塊時空琥珀，它被封印在了歷史中的某一個時刻。這種被封印的城市在東南亞是只有那麼寥寥幾座的。老撾的龍坡邦是被封印在了1890到1930年，那是法國殖民和佛教王國的交匯時期。如今在這裡的核心城區依然是紅綠燈都沒有一個的，但是就被法國注入了喝咖啡、吃法棍的世俗浪漫。封印時間比這裡更久遠的是越南的惠安，它被封印在了明末清初1600到1700年，那是一段西方的坚船利炮還沒有徹底改變亞洲的時光。這裡凝固着明朝移民逃到這裡建起的中寺和日本武士留下的廊橋。菲律賓的維甘古城我還沒有去過，還有馬六甲我也是還沒有去的，所以就不亂給你介紹了。檳城這裡算是被封印在了相對近代一些的，是在1920到1940年代的民國時期，那是英國海峽殖民地的鼎盛期，那也是我成長過程中經常從港劇裡面看到的場景，所以會尤其的有親切感。這裡凝固着的是華人先輩在異國他鄉中西逢源的市井江湖氣和煙火氣。俾隻睇老食呢個？呢隻 ？OK， 咁我哋就睇呢隻啦。幫我改成薏米。全薏米啦嚇。我要薏米。OK， 薏米雪啦，薏米可以雪啦。好，你可以雪嘅，你雞雪嘅係溫嘅。要冰嘅定係？冰嘅嚇，雪嘅啦。仲有乜嘢特色啊？呢個特色啊，我介紹俾你。OK， 乾。粟米唔記咗啊！呢個粟米啊，好像是旁邊桌的客人幫忙提醒，否則他在這36秒之內估計是想不起來了。外甥女的老公因為工作的事情要提前從這裡飛回廣州了，所以就只能在機場附近吃飯。他說這裡的市容也並不像我之前說的那麼舊啊，這裡全部都是高樓大廈的。廣府話嘅浮羅交怡其實就係鋪樓交怡轉過嚟嘅，其實嗰個鋪樓就係一個島嘅意思啦，係嘛？我哋呢度叫鋪樓能夠邊啦，鋪樓能夠即係就係咁。有時我哋都用英文講快啲啊。最舊的那一塊地方就叫喬治市嗎？啊，不是整一個島，這裡都是喬治市。喬治市係市中心啊。市中心。市中心叫喬治市咯，係咪？係。Georgetown 係好似呢度叫 Georgetown 咯，係有另外一邊係叫 Georgetown 嘅。最中心嗰個地帶就叫做 Georgetown。咁然之後我哋去嗰個地方就喺 Georgetown 入邊嘅一個最舊嘅一個 town。熱情的司機解開了我去年的困惑，原來我對檳城這兩個字是有一廂情願的理解的，因為之前受影視作品、照片的影響，認定了舊城就是檳城的全部，而本地人呢是以州啊、區啊、街道啊這些來做區分的。Sorry. Yes. 這麼熱的天，加上也不是第一次來了，我是實在沒有什麼動力出門了。他呢也沒有什麼動力，因為還沒有餓。哇，外面太熱了。但是明天就要去太平了，還是得抓緊機會趕緊吃幾頓。菠蘿油。對，就像我和他介紹的那樣，真的是好吃到嚇人，只是恨自己的胃裝不下那麼多。有冷氣吃榴蓮是第一次啊。榴蓮就更加不用說了，現在是當季，選擇多，價格甚至比泰國的都要便宜。他提前預定的那一隻實在吃不下了，
但是居然有一種新方法可以讓它打包带回酒店，那就是进行真空的包装了，說是能把味道封得死死的。還聽說有人用锡紙包多了一層，連機場的安檢都能夠混得過去。一直以來帶榴蓮進酒店都是被嚴格禁止的，最初是擔心這股味道會影響到別人，但是現在有新技術處理了，這老規矩又是不是有機會鬆綁呢？但是反正你鬆不鬆，都肯定有人會偷偷這麼做就是了。你覺得新科技是打破了老傳統，還是彌補了老傳統的不足呢？歡迎大家在評論區留下你的意見和想法。太平又叫做雨城，這個可真的不是浪得虛名的。這裡為什麼叫太平？因為它之前不太平。就像我們在這裡的行程一樣，要在烈日之下步行，大暴雨的時候又叫不到車回程，這個太平之旅太不太平了。在檳城輪渡這裡，直接掃碼支付寶就可以入閘，連買票的時間都省了。走㗎啦，嚇走㗎啦，10點走㗎。哦，10點走咗。10點半先有。你啱遲咗2分鐘。好，唔該你。在檳城被陌生人搭話已經不是第一次了，看到別人需要幫助的時候跳出來提醒，這裡面難得的並不是幫忙了，而是在公共場合對別人的關注。如果他只是在刷手機，又或者想着自己的事情，不了解其中的來龍去脈，是想幫忙也幫不上的。但是不要和陌生人說話，卻是外甥女從小所受到的教育，這個就是她這一代的傳統，和我們的這一代是完全不一樣的。我並不是想研究他們之間的好壞、高低，又或者強弱，我只是嘗試着看清他們的因和果。從這裡出閘，要掃票嗎？剛到這裡就見識到雨城的威力了。我們把行李放好之後，就出發去18丁了。聽說是一個很漂亮的港口。China. Yeah. Thank you. 司機熱情是熱情了，但他可能也不知道這附近是打不到車的，所以他拒絕了等候我幾分鐘再把我送到港口去的要求，頭也不回的開走了。剩下的1公里，我們就只能步行了。在這麼熱的天裡，真的是有點要被曬暈的感覺。外甥女是直接暈了，再好的景色也無補於事，搞到最後我要一個人吃完了一整條魚，畢竟來都來了嘛。看着又要下雨了，這返程也是個問題啊。好在餐廳的美女幫忙打電話確認了半個小時之後會有公交車。這南洋仙貝當年命運有多麼的勞碌沒有體驗到，但是這日曬加雨淋的奔波，就算是體驗到一回了。這裡在100多年前是馬來西亞最富有的地方，因為這裡盛產錫礦。錫紙的那個錫嗎？是的，就是這種錫。當年它的珍貴不是因為它少，而是因為市場需求量大。在那個工業革命的年代，打仗、航海、遠征都得靠罐頭，這個錫就是用來做罐頭的。當年這裡發現了錫礦之後，建起了馬來西亞的第一條鐵路，終點站就在昨天我們去的那個港口。在這個從地裡就能夠挖出錢來的地方，它怎麼可能太平呢？所以後來的殖民統治者就給這裡取名叫做太平，希望大家都能夠友善一些。但是這根本不是友善的問題啊！太平這裡面對着馬六甲海峽，背面是一座高山，濕潤的海風吹向內陸的時候，越不過這一座高山。冷熱氣流就只能在這裡交織了，這就化成了雨水。
臨近赤道的高溫，瞬間又能把雨水蒸發，上升到半空之後，再結為雲朵，等着下一陣風吹來，又開始了新一輪的化雨了。就這樣重複再重複的循環。難怪這裡的汽車都像是爆了皮一樣的，這一會暴曬，一會冰雨的，有幾台車能扛得住呢？這也就難怪當年在這裡做工的人不喝一杯胡咬詩都挺不過來了。胡咬詩就是本地特有的巧克力加咖啡，這都是能讓人心跳加速、恢復體力的東西。用現在的話來說，就是用來續命的。極端的氣候加速了這裡的老化，加上锡礦熱潮退去，投資方也都全部撤走了，剩下的就是真正的太平了。外甥女不明白為什麼同一間餐廳賣粥的和賣咖啡的是分開收錢的，檳城那邊也是這樣，好像不同的座位是對應着不同的店鋪的，因為他去點飲料的時候被告知說要去到另外一家飲料店下單才行。我其實也是一知半解，查了好多資料之後才摸清楚他這一套江湖規矩。最早下南洋的是廣東人、福建人，他們把最核心、最賺錢的行業都掌握在手裡了，像什麼橡膠園啊、銀行啊、錫礦啊、當鋪啊等等。那這個時候才剛剛下南洋的海南人就很難擠進去了，所以他們就只能到那些英國殖民官員啊、軍警啊，到他家裡面去當管家、廚師之類的。這也就讓他們學會了西餐、咖啡、烤麵包那些手藝。後面全球的經濟大蕭條，很多英國人都破產回國了，那失了業的海南人就只能嘗試着開起了咖啡店了。一來這個是他們的手藝，二來所需要的啟動資金也不需要那麼多。但是開起來之後才發現，還是很難把房租給賺回來的。那就把店鋪分租出去吧，剛好外面那些流動小販也想要找一個有瓦遮頭的地方，所以啊，大部分南洋的咖啡店都是海南人開的。這也就是說，在你坐下來之後，來問你要不要水的，通常那個就是老闆。這樣說來，那還是當海南人好啊？不對吧？一手房東可能是廣東人呢，那就還是廣東人好。福建人好，泰國人好，潮汕人好，中國人好，新加坡人好，日本人好，台灣人好，亞洲人好，老撾人好，美洲人好。如果出生在這裡，你可能是個漁夫，但是早了100年出生的話，就可能是在陸地上面一無所有的海上人家。如果出生在這裡，可能天天聽到的是廟裡的鐘聲，但如果早100年的話，可能聽到的就是整夜不休的槍炮聲響了。如果出生在這裡，可能想的是，如果能夠買一台新的小車就好了。但是，是100年前好，還是現在更好呢？我覺得呀，你幫我點個讚是最好。謝謝你的觀看。